其实后面那个几个路比较不好走，小心。刚刚中间最深最好走。哎，你的裤子本来是卷起来，现在全部都下透明的。哎呀，是这样。结果是一个塑胶管。没有，是海星。海星啊，那类的海类是那个。啊，那现在好痒哦，我的手好痒哦，很可爱。上次来三千台，遥遥的看着这些拱湖，那没想到呢，这次来呢，竟然也没有走桥，那反而呢是爬山涉水而来，所以有点小惊险哈。但是这整个视觉其实是还蛮贴近这个地方的，月光螺跟海兔，这个好吃的感觉哈，用炭火烤，哎，这个用炭。我们在那个沙边，然后是，嗯，也会动哎，然后身上有感觉。啊，你们小时候就开始抓这个的吗？对呀，跟阿妹妹一样就开始来的，都是在这个区域。对，因为我们原住民从小就对，这个是本来他们生活的一部分。另外，那个抓的方式不一样，那是沟里面的，把它里面的沟出来，对不对？这个用这样拿，这样。行，哦，这个我知道。